郎是世上的独汉他，我也是扫酒路呀。伴随着阵阵客家山歌漂浮入耳，几场春雨过后，唤醒了正在沉睡的长鸟，思绪也在山间的云雾缭绕中沉淀。看满山遍坡的茶树，身着各色衣裳，斜挂茶篓，那湿漉漉的竹篱下的笑容，此情此景，心早已沉迷在这茶园里。茉莉的茶树上的嫩芽，在清明春雨的洗礼下，显得格外的嫩绿。小小绿间，绿水成叶，一杯清明，沁人心肠。担着满箩筐采摘好的茶叶，满载而归。在这里，我们也无比的悠闲自在，一路青山绿水，鸟语花香。长舒几口山里的空气，顿时神清气爽，看到的风景也变得更加的美丽。我是宽哥，感谢一路有你。